迫击炮的炮弹发射出去的时候啊，是呈抛物状的。这种炮呢，打鬼子的人群里还可以，搞攻坚根本就用不上。攻坚端炮楼必须得用那种平射炮，也就是说啊，炮弹发射出去必须是平直的，这样才能攻坚，才能端鬼子的炮楼啊。是这么一回事啊！我说呢，头几任的炮弹都打飞了，要不就打在沟里。哎呀，你说咋办？我们就是条件啊！我要是有一门重炮，不就直接把这炮楼拿下来了吗？我还要你这炮王干什么？你是炮王，我不管，你给老子想办法吧！清明，你过来看看，这个地方怎么样？住着还可以吧？太可以了，暂时能有这么个地方，相当不错。清明，一路上你就不怎么说话，你还在为咱们垂到武汉战场闷闷不乐呀？清明，中条山固然重要，但是武汉、长沙一线对党国更为重要。如果日军占领了武汉，就会继续南下，威胁重庆。所以，我们不能考虑一城一池的丢失，更不能考虑一个战役的失利。考虑问题要站在全局的角度考虑，明白吗？明白。走，咱们去看看。团长，杜教官给我们上课的时候跟我们讲过，说迫击炮跟平射炮的结构不一样，这不可能让迫击炮平射。哎，团长，我就觉得这事儿简单，那把炮管放平了，不就跟平射炮一样了吗？那我说朱营长，你这脑子是不是让门给挤了？那炮管放平了，炮弹怎么打出去啊？朱连长，取射炮是取射炮，平射炮是平射炮，这就跟母鸡负责下蛋，公鸡负责打鸣一样。哦，你非让公鸡负责下蛋，母鸡负责打鸣，你这不胡闹吗？你认真一点，朱。我觉得呀，你也够胡闹的。这说一个炮的事儿，公鸡母鸡都说出来了。我这必须。你好好想办法，别瞎比。职业军，下棋和打仗是一样的，在战场上我们要跟高手过招，才能不断地提高我们的战斗力。以前我跟国民党军对战，轻而易举的就夺取了半壁江山。在我的面前，现在遇到了一个强敌，他牵制了我们在中国的战事，使板垣军的速胜论轻易被打破。你知道板垣军为什么会在中国战场失利吗？将军请讲。他的速战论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忽略了在我们面前的这个强敌——新四军。在我看来，新四军和八路军和中国的其他部队截然不同。虽然他们的武器装备很差，但是他们就像野草一样，很难根除。目前，在我们面前的这支新四军，就是这样的一支部队。它盘踞在大吴山，对武汉的威胁十分之大。要确保长沙会战顺利，我们就要加强对它的打击。将军，新四军久攻不下，犹如一块顽石。如果我们长期消耗下去，对我军非常不利。板垣的那套速战论在这里根本行不通，所以本部才派我来替换他的工作。我知道现在军中的舆论对我不利，还有人说我的战略拖垮了整个战局。速胜论十分危险，它会把我们拖到中国的泥潭，使我们得到的大片土地失去统治，最后筋疲力竭。只有以战养战，才能根本地去除这个隐患。我们要努力出击。总部这次决定放弃北进，全力南进。解决中国的事，
便成为我们的当务之急。我接到总部的命令，断然攻击重庆，迫使蒋政权屈服。此次长沙会战对于我们至关重要，你我要一同鞠躬尽瘁。嗨！怎么才能让他平着射出去呢？团长，干什么去？擦炮去了。哎，等等，我看看。怎么了，团长？有了，来，把这迫击炮放平了。哦，再平点。差不多。哎，你们看见了吗？这迫击炮的炮身呀，一旦放平了，这个炮弹呢就没有办法自由的滑落，撞击雷管打火。所以我就想，哎，咱们呢拿这个洗把杆，把炮弹放在这儿，只要往里边一捅，这不就撞出去了吗？啊，这对，真是。拿一炮弹咱试试。小心点，小心啊！哎，团长，我们成功了，成功了，团长，差不离儿吧？啊，哎，团长，这好像又有一个新问题啊！什么？你看，洗把杆是成功了，但是将来上了战场的话，咱也不能开一炮，然后洗把杆打出去，咱们再捡回来再开下一炮啊，对吧？是啊，这团长，哎，我觉得要不然咱用什么高粱杆、竹子之类的什么代替？你看那玩意儿，咱这根据地多的是。对啊，团长，这东西打出去咱又不用捡，要不我找几个试试？行，你去。好。哎，团长，你别说，你想的这个是真好。哎，我觉得你说要把那头也削尖了打出去，还能伤人呢。行啊，叔，团长，找着了，看看这些能用吗？好名儿吧，拿把炮弹。好。这行吗？差不多。来，是，小心啊，小心。快跑！跑！阁下，我们有重机枪、轻机枪，还有步兵炮，在阵地前组织了严密的火力网。中国军队想要靠近都非常困难，更别说想要突破我们的防线了。职业军，这都是你的高见。如果新四军要有重火器，你们怎么办？阁下，根据我的情报，这支新四军武器装备非常简陋，只有几门迫击炮，没有平射炮。这就是他们连续3次都没有成功的原因。よし。怎么搞的？你要我说你什么好？
我要你研究打炮楼的炮，你倒好，炮没给我研究出来，倒给我毁了一门炮。加上你们带来的，我总共才4门炮啊！要照你这么个回法，我看不出10天，我就成光杆司令了。吕司令，您别生气，我承认是我的疏忽，我光想着如何发射炮弹了，没想到这高粱杆过于长了，容易把炮弹卡在炮管里边，所以就炸膛了。我再想办法。算了算了，杨志华，我就剩下这4门炮了，你看着办吧。要是把这4门炮都毁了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你小子就是一枪不响，也得把炮楼给我拿下来。是。阁下，这座堡垒分成3层，最下面一层用来隐藏士兵和放粮食还有弹药，2层、3层则是我们的重火力点。如此固若金汤，困死新四军，只是时间问题了。职业军，全都靠你了。嗨。如果迫击炮能像掷弹筒一样，在尾部加一节尾管，用拉火激发装置，并将盘底倾斜着地，这样不就既能驱射又能平射了？哎，就这样。哎，夹出来这么长，不是这回行吗？不知道啊。怎么样，团长？走了半天，弄明白了吗？没太弄明白。装炮弹。小心点。都看好啊！所有的同志听着，照着小鬼子给我狠狠的轰，打！看来杨志华这炮王的称号，还真不是他小子吹出来的。这迫击炮屁股后面就加上这么一节，就能当攻坚炮，也就是他这个炮王能想出这个法子来呀。等咱们拿下了炮楼，把缴获的迫击炮都给杨志华。是呀，你可不能偏心呀！你小子懂个屁！我这是让他给咱们多改出几门炮来。是呀，让他改，我看不如学学他改的法子。不错，让他给咱们办个培训班，一来呢，替咱们多培训点炮兵；二来，咱们也学学他的法子，然后让他们给咱们做推广。哈哈哈哈哈！怎么回事？阿嘎，是谁在攻击我们？报告长官，我们遭到了新四军的攻击。新四军？怎么可能？我挡！
哎，小点啊，这炮怎么没炸呀？不知道，团长，这炮我打得很准。不管了，可能是颗臭弹。继续给我轰！是，继续轰！把敌人的碉堡给我炸烂了！给我打！长官，新四军他们把炮弹打进来了。同志们，给我冲啊！同志们，这是咱们来新四军的第一仗，给我拿出点精气神来！同志们，冲啊！司令，你看，同志们都给我听着，给我搜仔细点儿，能拿走的都给我搬走，给小鬼子什么都别留下。司令，老马，啊，臭小子，行啊你，啊，你这炮王可不是白给的，给我搭了个大台子，让我的队伍唱唱大戏，痛快，把气都出来了。我呀，只是做了我擅长的。最后冲锋的时候，要没有你们跟鬼子以死相搏的话，咱们呢也拿不下这个炮楼。哎呦，这小子还挺谦虚啊！啊，我刚才跟老马说了，咱们这回缴获了不少迫击炮，告诉你，还有一门重炮。不过你这炮王得给我培训炮兵啊！啊，对了，到时候您那个迫击炮改成平射炮的法子，也得在咱们全纵队推广啊。哎，这个没问题，我愿意把这门技术呢教给大家伙。但有一点啊，教可不能白教，我得要份礼物。哎呦，小子，刚表扬表扬你，啊，你就不谦虚了？好，你这狐狸尾巴可算是露出来了。这么着吧，你要什么，我答应你。就是啊，咱们不刚刚缴获了一门重炮吗？这门重炮啊，交给我们团使。哎，交给你们，你们也不是特别会使，对不对？你小子可真够行的，分得到清，知道啥叫金贵。我跟你说，就按你说的，送你了。好，我告诉你啊，咱们现在全支队，上上下下可就这门宝贝疙瘩，你小子给我看好了，要是有闪失，我拿你10分。谢谢司令。那我就去打扫战场了。去吧。好家伙，真解气。